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陈皮加两物，清肺又化痰，早晚喝一杯，咽喉清爽，呼吸顺畅。一片干扁的橘皮，可能是这个冬天守护你呼吸通畅的关键。随着天气越来越冷，昼夜温差大，空气呢也越来越干燥，很多人开始感觉到喉咙干痒、咳嗽、痰多，呼吸呢也没那么顺畅，越来越困难。而这种陈皮，从普通的橘子皮到1两陈皮1两斤的赞誉，背后至少有3年时光的沉淀，使其性质变得温和，更适合调理身体，尤其是在秋冬季节。陈皮的核心本领在于燥湿、化痰和理气健脾，这意味着它不仅能够帮助化解已经生成的痰液，还能调理脾胃功能，从源头上减少痰湿的产生。现代研究证实，陈皮所含的挥发油和黄酮类物质能够促进呼吸道、纤毛运动，帮助稀释痰液，使痰液更容易排出体外。那陈皮如果单单用陈皮煮水的话，那效果比较甚微。搭配以下这2种食材，效果会翻倍，尤其是对于受凉风后的寒咳，效果非常好。当你因为受凉而咳嗽，咳出来的痰液颜色发白，质地比较清晰，这通常是寒咳的表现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不仅准备适量的陈皮，还要准备3瓣的大蒜来搭配。大蒜能起到很好的散寒、化痰的作用。制作陈皮大蒜水非常简单，大蒜不需要太多，太多会辛辣。3瓣左右，先把它掰开，然后切成薄片。首先呢，很多人可能会疑问，为什么会加大蒜呢？因为大蒜它有一定的杀菌作用，大蒜中的大蒜素有抑制细菌和病毒的作用。用大蒜搭配陈皮煮水，它的性质比较温和，有一定的止咳、散寒、排毒、清肠、降低血糖的作用。它不仅对于气管有一定的修复作用，对于杀菌、消炎、肠道通便、排毒都有非常好的作用，还能增强免疫力。因为大蒜含硒元素和硫化物，能够激活免疫细胞。平时久不久用大蒜煮一次水来喝，感冒都少来打扰你，还能减缓风寒感冒引起的干咳、喉咙干痒。喝一些温热的大蒜水，痰液就容易排出来，鼻子也特别的通畅。接下来呢，再准备1小块生姜。生姜呢，不需要去皮，把它清洗干净，切上3-5片就可以啦。生姜水能够止咳化痰，相信很多人都知道。生姜它是性温的，味辛，归脾经、胃经和肺经，具有非常好的化痰和止咳的效果。在传统的医学理论下，寒邪入肺会引起咳嗽、痰多的症状，而生姜性温，能够入肺经，能够温肺散寒，从而呢起到一定的止咳化痰的作用。对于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咳痰，生姜水要趁热喝下，能使风寒之邪从表而解。比如我们在感冒初期感觉怕冷，或者是流清鼻涕的时候，痰液又比较清晰，那么立马喝下1杯生姜水，有助于快速改善症状。生姜和大蒜呢，在我们的生活中很普遍，应该每个人家里的厨房都会有。它们不仅是厨房里重要的调味料，它还是一味非常重要的中药材。尤其是它们里面的活性成分对于呼吸系统有积极的影响。而陈皮呢，懂得养生的人都会购买一些，用它来泡水喝。尤其是在冬天，如果容易出现咳嗽、感冒的症状，我们多用陈皮来泡水喝，能够有一定的预防感冒、咳嗽的出现。因为陈皮里面所含的营养物质
它不仅可以促进人体支气管的扩张，增强身体抵抗力和免疫力，而且还有消炎杀菌的功效。所以在冬天，如果出现了喉咙不舒服，或者是有干咳的症状，我们就可以用陈皮搭配生姜和大蒜一起来煮水喝，效果非常好。别着急去买药吃，是药三分毒，这大家都明白。家里面厨房不起眼的这几种小食材就特别的管用。接下来呢，把这几种食材全部放入锅里，再加入一小块的冰糖。生姜和大蒜它都是属于辛辣的食材，而加入冰糖呢，可以中和这两种食材的辛辣味。另外，冰糖也有非常滋润的效果，尤其是对于喉咙和肺部有非常好的滋润效果。最近呢，我还发现冰糖可是个宝藏，无论是炖甜品还是泡茶，加上一小块冰糖，不仅能够增加味道，还可以起到很好的补中益气和滋阴养阴的作用。冰糖含有天然的蔗糖成分，所以呢，它有很好的保护我们的呼吸道和润肺止咳的作用。上一次我咳嗽的时候，喝水吃药都止不住，我就直接拿了一小块冰糖放嘴里含着，没想到很神奇，一小会儿我的嗓子就舒服了，也不会那么干痒了。所以呢，每到冬天，我不管煮什么茶，都喜欢放上一小块的冰糖，不仅能够增加滋味，还能够滋润我们的全身。加入清水之后，让它煮上15分钟，关火再焖5分钟。最后呢，倒入杯子里，一定要趁热饮用这杯茶。热热的喝下去之后呢，浑身会有微微的冒汗，瞬间让人感觉到身体里的每一根经络都已经通透了。尤其是对于痰湿体质特别明显的人，经常表现为腹部胀满、食欲不振、大便又溏稀、舌苔还厚腻。中医认为脾为生痰之源，调理脾胃的关键，陈皮是主要的原料，从根源上减少痰的生成。这三者合用，治痰又治脾。对于干咳、少痰、咽干、咽痒、燥咳，陈皮搭配大蒜、生姜、冰糖，特别的适合秋冬季节，起到非常好的润燥化痰的作用。不管你有没有咳嗽，到了秋冬季节，都要隔三差五的煮一杯这个水来喝。尽管陈皮好处有很多，但是有几点必须提醒大家。陈皮它是性温的，如果已经出现了喉咙红肿、疼痛，咳出来的痰又黄，而且还特别浓稠，这种症状是明显上火了，就不适合喝这杯茶。还有孕妇和哺乳期的女性、儿童、特殊人群也是不适合喝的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帮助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加分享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